大家好，我是学长。今天呢讲一下顶点组哈。首先呢进入编辑模式啊，我们给它做个细分。其实，在顶点组选择的时候呢，经常在面模式里边进行选择，因为面呢它比较好选，比点好选。但是这样呢会出一些问题啊。我先给大家操作哈，我们给它建立一个群组。指定、移除、选择和弃选这4个按键呢，我不知道大家对这4个按键有没有过疑惑啊？今天呢就给大家讲一讲这4个按键。我们选好之后呢，一般就点这个指定，对吧？它的指定呢是把它这个权重呢设为1，对吧？现在呢，我们给这个群组呢做了一个指定，对吧？它的范围呢就是这么大。比如说我们再选一个范围，如果我们现在再指定的话呢，它的范围是多少呢？它的范围是这个范围再加上原来的这个范围，就是说它并不是说你给它做了一个指定，它就把原来的给清空了。后面的这3项呢，它仅仅是对于这个群组来操作的。什么意思呢？你比如说我们再给它选一个区域，选个区域之后呢，我们点移除，移除之后呢，它只是说你选的这个区域和顶点组它们有交集的地方，它把它做了移除，对吧？你看我们给它做个选择，你原来选择的区域呢，它也是不受影响的。而且你点弃选的话，它只是对这个顶点组起作用，就是说后面这4个选项呢，它只是对这个顶点组起作用的。现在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呢？比如说我们把面选在这里啊，然后我们点选择，你看它把这块连起来了。你看我们选这里选择，对吧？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顶点组嘛，它只是对这个点起作用的。你看我们切换到点模式，它顶点组里边的点呢是这些点，我们再加上这个面呢，所以说它这个选择呢，它就默认的把这个面给连起来了。你看我们选中这2个区域啊，然后给它移除，移除之后呢，它的一个区域是什么呢？是不是只剩这一个环了呢？我们选择一下看一下，它其实不是的，它其实是只是去了这2个点，它上面2个点还在，所以说在这个面模式下呢，我们看到的这个面是不存在的了。这个呢是我们在这个群组这操作里边要考虑的地方。其实说在面模式下操作呢是比较方便的，选是比较方便的，但是你要考虑到它这个点，它是顶点组嘛，它其实重点的底层的逻辑是对点的一个操作，不知道给大家讲明白了没有？对，这是我对这个顶点组这4个按键关于顶点组的一些理解哈。下面呢，我还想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关于这个权重啊，我们把它也删掉吧。我们给它分成4份啊，在这个选择的时候，还是在这个面模式选的比较快，是吧？你选中它之后呢，我们建个群组哈，给它指定一下。指定一下之后呢，这上面这几个点的权重是1。你看我们切换到这个权重，你看这4个点的权重是1，它们之间的这个权重呢也是1。这个1的权重呢，到下一个没有设定的点的这个之间的权重呢，是1到0的一个分布，对吧？也就是说它的影响范围呢，就是由这个点到这个点的一个范围。这个点的权重是1，对吧？这个点的权重呢是0，中间的这些点呢，
它是1到0的一个过渡，对吧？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我们建一个立方体 Gx， 我们给它做个细分，做的更密一点啊。再给它做一个群组啊。开始这个群组呢，给它命名为 A。我们再做一个群组呢，给它命名为 B。一个群组啊，就包括了这2个哈。我们看一下，它的过渡的一个范围呢，完全取决于它下一个顶点在哪里。好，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